好事多新闻又来了，先说这绝对不是业配文，又有疯抢商品啦。这次是耐吉复古球鞋，外面市价3000多，好事多卖你1799元，价差超过1000。消息在脸书社团传开，让不少会员急着询问哪一家分店有卖，就算有卖你手脚也得要快，因为各店进货数量有限，更何况有人一买就是一整车，你买这么多鞋难不成你是蜈蚣吗？